美国全国的婴儿奶粉库存量降低了 40%， 这是美国目前很多州面临到的问题。我们上个影片有稍微提到一下，然后白宫终于发出声明了。Growing concern about a persistent supply issue with infant baby formula. Yeah. There's about 40% shortage right now. Major retailers having to limit how much people can buy, especially acute in places like Texas and Tennessee, Missouri, Iowa.This is partly an FDA issue, but it could be a Biden administration issue. I'm just wondering if you guys are planning on taking any steps to help remedy that. Well, let me first say, as you know, but the FDA issued a recall to ensure that they are meeting their obligation to protect the health of Americans, including babies, who, of course, were receiving or taking this formula, and ensure safe products are available. That's their job. Ensuring the availability of these products is also a priority for the FDA, and they're working around the clock to address any possible shortage. Okay. That is like hearing your voice on the answering machine, which I know that's a very outdated reference, but we've all been there. 婴儿没有奶粉呢，哈哈哈哈哈哈。我们有在做很多啊，就是那些公司说啊，加把劲儿 ，OK， 多做点奶粉，快，哈哈哈哈哈哈。美国婴儿没有奶粉了，我们也很伤心难过啊。那些奶粉到底在哪里？怎么会全国突然少了 40%？ 工厂停摆了吗？对，被 FDA 停止了。但是后来也查出来不是那些奶粉公司的错，为什么还不开门？运货公司罢工了吗？原料厂被台风被飓风袭击了吗？奶粉到底是在哪里？我们来看一下国会议员 Kate Kamick 发现的东西。Absolutely have to share with you right now is the craziness of the empty shelves Biden movement and the fact that they are sending pallets of baby formula to the border. Meanwhile, in our own district at home, we cannot find baby formula. This is a picture from a Target. Oh, it's upside down. Sorry. Okay. We literally are struggling to find baby formula around the country. Moms are struggling going from store to store to store. And then the stores are actually capping the amount of baby formula that they will sell them. And this got sent to me by a Border Patrol agent this morning and said, this is disgusting. You will not believe this. They're receiving pallets and more pallets of baby formula at the border. This was taken at Ursula processing facility where thousands are being housed and processed and then released subsequently into the United States.这个如果你是美国人的话，如果你是一位妈妈的话，你应该要感觉我们现在的政府非常的恶心。在你的孩子没有奶喝的情况下，白宫正在把你小孩的食物送出去给那些想要侵略我们的非法移民。我不是在说我们应该要让那些非法移民的婴儿饿死之类的，但是我们把这些婴儿奶粉送给这些罪犯，没有错，我说了。非法入境的人就是罪犯，然后自己守法的公民却买不到，我们该怎么做？我们原本就应该拒绝这些非法移民啊！他们留在边境干什么？他们要买奶粉的话，他们可以在他们的国家合法的购买啊！但是我知道是民主党的关系，那他们这么爱非法移民，那么就赶快把这些人放进美国啊！要放的话就赶快放啊！他们可以自己去店里排队购买啊！为什么非法的犯人应该要有特权？为什么他们不需要排队？为什么这个国家这么恨自己的公民？为什么这些死变态不但想要在肚子里就把孩子分尸，出来之后还想要把他们饿死？第一个就是因为我们的执政者恨自己国家的公民。如果饿死小孩对你来说不是一个证据的话，我不知道你还想看到什么。第二个就是我们的执政者认为这一切是 OK 的，你们是一群羊，我们这些高贵的高官不需要经过你同意，叫你戴口罩就戴口罩，叫你打疫苗你就该打疫苗，叫你饿死你的小孩，你的小孩就该乖乖去死。这个就是美国目前面临最可怕的敌人，美国政府。我是 Ethan， 欢迎回到今天的 AI News。之前说什么缺粮啊，缺这个缺那个啊，民主党跟拜登政府要推翻美国，创造共产主义乌托邦啊。我们被说是阴谋论，我们大概是最不阴谋论的新闻频道了。
特别是我们自己独立出来之后，因为我们都需要有确切根据了之后才做出分析，我们不会讲什么东西讲得很玄，然后那些东西最后都没发生，因为这是一个新闻频道，不是一个说故事的频道，然后我们之前说的就一个一个变成事实了。全球缺粮这个东西我们好像还看不到，但是我们的婴儿会最先开始没饭吃，然后这些婴儿的食物他们要拿去给这些犯人吃，他们的确是在边境里面被关着的。你如果现在是一个新生儿的母亲的话，我不知道你作何感想，特别是投给拜登的那些人， You got what you voted for， 你对他们来说就是一张选票，一点意义都没有。另一个阴谋论就是，我们大概二月的时候有报道，白宫要拿纳税人的钱建立吸毒所跟发送毒品安全吸食器的这个 crack pipe 给那些吸毒犯。当时 Jen Psaki 就说没有啊，没有这回事啊，全部都是什么保守派的阴谋论啦，你看那些保守派的媒体真的不知道在干嘛，一天到晚就报那些有的没的，我们怎么可能去拿纳税人的钱去买骨科碱吸食器呢？然后嘞？Okay. You said in February that no money from a $30 million harm reduction program would fund distribution of crack pipes in safe smoking kits. The Washington Free Beacon reported that they went to harm reduction facilities in five cities, and all of those facilities had crack pipes in their kits. HHS would not say which programs had applied for funding, and the recipient list is not out yet. So I'm just wondering if the White House can say if any taxpayer dollars paid for these crack pipes. No federal funding has gone to it. And is there any oversight to ensure that when that money goes out for the program, that these organizations will not use federal dollars for crack pipes? This policy does not allow for crack pipes to be included. I would just note that this is a bit of a conspiracy theory that's been spread out there. It's not accurate. There's important drug treatment programs for people who have been suffering from what we've seen as an epidemic across the country, and money is not used for crack pipes. 都是阴谋论啦，都是假的啦，我们怎么可能会浪费纳税人的钱去买去让人吸毒咧？欢迎各位去找找看，就用 Google， 因为最多左派的这些 fact check， 你就在上面打Safe Smoking Kit， 上面噼里啪啦噼里啪啦全部都是 fact check， 就说没有这回事，右派虚假讯息，抹黑政府，邪恶行为，右派阴谋论，然后你再把同样的字 OK， 这次用图片搜寻，每一个安全吸食包都有 crack pipe， 所谓的这个骨科碱吸食器，因为一个安全吸食包怎么会没有吸食器在里面，都已经叫做 Safe Smoking Kit 了，目的不就是要让这些吸毒犯吸毒的吗？然后这个 Washington Beacon 这间报社就去了，那附近所有政府营运的吸毒所在发那些吸毒包里面，每一个都有骨科碱吸食器，这些无耻的混蛋就是不会承认，所有证据都已经显示出来了，他们就是大摇大摆的在发吸毒器给人民，政府鼓励人民吸毒，到底在干嘛？美国的林则徐呢，这个时候不就是来应该来个什么虎门销烟之类的吗？但是美国政府不允许这个样子，这样的是干扰到别人吸毒的自由，毒品应该要合法化啊，我们应该要给他们一个安全的环境吸毒啊，但是美国政府还有这些左派这些变态还是允许有些东西被销毁的，还是允许有些东西被燃烧的，这些就是反对堕胎的机构，你只要烧对东西了，只要攻击的对象是掌权者的敌人，那么一切就 OK。 这个是上个星期支持生命反对堕胎在威斯康星州的总部被丢汽油弹的画面。 Now according to police, they say someone threw a Molotov cocktail at the headquarters of the Wisconsin Family Action Group in Madison. That weapon did not ignite, but officials say a separate fire started because of it. Someone also spray painted the side of the office there with the words, "If abortions aren't safe, then you aren't either." Pro-life Wisconsin leaders tell me today the attack is alarming, but it won't change what they're fighting for.这就是我们上个星期有稍微提到这个基督教组织被汽油弹攻击的画面啊，天主教组织，但是这样的攻击没有停止， Human Event 这个组织得到了反堕胎组织被攻击之后，有大量的人打电话留言，那些留言的人不是说什么啊，
你们要坚持下去，你们要努力，不要害怕被攻击，我们帮你祷告，这样子鼓励的话，我们来听里面其中一段就好。Hi, I'm calling because I read about the fire in your building, and I'm calling because I'm curious if it was arson, or rather the good Lord showing you an example of hell and where you belong for being such a misogynistic bitch. Thanks for basically going out there daily.And making sure that women can't have control over their own bodies. And I'm so thankful that the good Lord finally took action on people like you. You're gonna burn as well. You're all gonna burn. You f-ing think you're following the will of f-ing Jesus? You're following the f-ing devil, actually. You're just evil little f-ing people try to control other people's lives. F-ing next time that f-ing Molotov, I hope it f-ing doesn't.And miss. I hope you all burn with it. That's what you deserve. Yeah. 他们还在里面说，你们这些传福音的，不要把你们的信仰放在政府里。Keep your opinion to yourself. 你的想法放在你自己心里就好。Why? 很明显，你们没有把你们的想法放在你们心里啊。你们正在把你们的信仰放在我们的政府里啊。要记得一点就是。会有这些留言的原因是因为这个组织的总部被汽油弹攻击，这个反堕胎的组织的建筑物被火烧了。那么我们就将心比心一下，如果今天是一个堕胎诊所被攻击，如果今天是一个 Planned Parenthood 被火烧掉，然后有一堆反对堕胎的人在打路机里面留下那样子留言，第一个这样的事情不会发生，因为如果真的有的话，这就是全美国所有新闻报纸的头条。另外一个不会发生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不是那样的人。刚刚那一段我觉得还蛮有趣的，其中一个原因是因为他们不断的提到 devil 魔鬼，还有 religion 宗教，那很明显就是那些人都是一群无神论者，觉得神不存在，反对宗教信仰的一群人。这就很奇怪了，因为你如果跟那些人辩论过的话，你就会知道常常我们在辩论的时候，我们会刻意的避开宗教或者是耶稣，因为我们知道说他们不信。我们通常辩论的点，通常都是说什么小孩的身体不是母亲的身体啊，他们还没出生也是有价值，就跟海龟蛋还没有变成海龟，但是我们还是要保护海龟蛋一样。我们会刻意的避开宗教去辩论，但是他们却常常把宗教放到辩论里面，他会说你们不要把你们的信仰放到里面，你们不要用你们的信仰控制政治，你们不要用你们的信仰左右人权。这个时候我就想到耶稣那时候在旷野接受撒旦试探的时候，撒旦在做的事情就是一直在说旧约圣经的经节，断章取义，然后想要证明说你看神都这样说啦，我这样做没错吧，就跟现在左派在做的事情一样。他们就是一群有信仰的人，只是他们的神也在圣经里面，只是是敌对真正的神的一个变态，所以他们的想法才可以这么的变态。我不知道各位啊，但是我边听就边在想，我们这样子完全对立的两种人还能持续待在一个国家多久？因为我们一边说我们要感化他们，我们要爱他们，我们要让他们知道这是真理，我们希望他们得到自由，不希望他们下地狱。但是刚刚那个电话答录机里面，他是希望我们烧死的，希望我们下地狱的，希望我们我希望我可以说那些是极少数，那些是很极端的，绝大多数的无神论者没有那么邪恶。但是我常常听到无神论者说的就是基督教都会威胁他们下地狱让他们害怕之类的，我个人没有，我也没有认识任何基督徒会这个样子威胁别人，也没有教会在这个样子的教导。传福音的方式就是说他们会下地狱，或者是威胁别人的人身安全，或者诅咒别人。但是我们常常接到威胁，我个人的频道 PHC 常常被几个固定的无神论者攻击，几个礼拜就会收到信说叫我们去死，还会被共产党攻击，说什么我们什么都不懂，闭嘴，快点去死，还会被摩门教的人攻击，说我们攻击他们的宗教，地狱下定了之类的。我个人是不太害怕威胁啊，特别是来自 PHC 的，因为大部分都在台湾或是中国大陆的人。但是像在 AI News 也会有一些
在美国的左派的人士攻击，那这样的攻击应该是正常的吗？那个在电话留言里面说，希望那个组织的人全部得癌症，全部去死。我们有可能这个样子的情况下维持一个国家吗？有两边的人，不止两边，因为双方都有各种不同的分支之类的，但是基本上就是有双方的人嘛，彼此不喜欢，彼此不尊重，说我们是个联邦根本就是个世纪大玩笑。拜登上台的时候，他说他是全美国的总统，然后就把一半的美国人，一半以上的美国人定义成国内恐怖分子，把家长定义成国内恐怖分子。一方的人希望对方全部死光，另一方的人想要虚假的合一，然后不断的妥协。这个就是合一吗？或许不是现在，但是我觉得很快，很快我们就会要开始讨论这个样子的东西了。这个国家，美国还要在一起吗？我们一定要被逼着彼此仇恨的双方继续当一个国家吗？为什么你要拿我的纳税金去买吸毒馆？为什么你要把我小孩的奶粉给作奸犯科的人？为什么美国不干脆？我不希望内战，我也不希望分裂，但是嘿，对方是想要我们死的啊，而且把所有的问题全部都放在我们的身上。最后一个影片，我们来看一下拜登不知道在指控谁。Remember the long lines of standards, television, people line up all kinds of vehicles, just get a box of food, and they're drunk. How could you forget? People were hurting.What is it my crowd want to do? Forget it. Forget it. God, this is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The idea that people would have to wait in line an hour, hour and a half to get a box of food and they're drunk. It's unbelievable. 我不知道怎么回应这个人。这个人 他到底在跟谁说话？他到底在气什么啊？他就只是在台上嘶吼，然后没有人知道他在讲什么东西。对啊，正在缺粮啊，但是你在呛谁？你是总统欸，人民现在没饭吃了，连食物放到后车厢都是问题了。对啊，首先在什么时候发生的啊？但是就算有真的有发生，对啊，领导，这不就是你搞的吗？这不就是你要带领我们回到国际舞台，再创美国梦，对不对？那些 MAGA 的人，对 MAGA 的人就是在说，如果我们美国小孩没奶喝的话，就好棒棒。我觉得很奇怪，我们照道理说是最强大、最先进、最有钱的国家，然后我们的婴儿没奶喝，这个人忘记他才是总统了吗？就跟台湾那个时候蔡英文连任成功，然后去参加总统府前面的抗议游行一样，你是要抗议谁？你就是总统啊！会停电的原因就是因为你用爱发电啊！难道这些政治人物不知道自己在干嘛吗？我可以了解说，他们在做什么？他们要清楚的就是自己的政敌，他们要的就是权力。上个星期 Felicia 的新闻里面也提到说，芝加哥的市长 Lori Lightfoot 要民众武装起来，但是芝加哥已经被你禁枪啦。政府永远都会做对政府好的事情，就像乌克兰被侵略前，人民不应该有枪支，政府保护你就好。一被侵略，赶快一人拿一把，你们要保护你们的国家，没有国哪有家。日本政府明治维新的时候执行禁刀令，人民不应该有刀，不应该有武器，武士是过时的时代，我们现在文明了，我们不需要武士了。二战一开打，你看我们的祖先都是武士，他们都是战士，你们日本人都是武士之后，一起起来打造大东亚共荣圈。国民党当时说要反攻大陆的时候，说一寸山河一寸血，十万青年十万军，放弃反攻大陆了之后，有枪全部都是枪击要犯，很危险，全部抓起来枪毙，全部是反政府。中国共产党要起来革命的时候，说起来不愿意做奴隶的人们，上海封城了之后禁自己的国歌，
所有的政府都是人民的敌人，所有的政府都是要打压而且利用自己的人民来去达到他们想做的事情，美国政府也不例外，就是圣经告诉我们的。然后弗利夏帮我念这一段啊，管辖你们的王必这样行，他必派你们的儿子为他赶车跟马奔走在车前，又派他们做千夫长五十夫长，为他耕种田地，收割庄稼，打造军器和车上的器械，必娶你们的女儿为他制造香膏，做饭烤饼，也必娶你们最好的田地葡萄园橄榄园赐给他的臣仆，你们的粮食和葡萄园所出的，他必取十分之一给他的太监和臣仆，又必娶你们的仆人婢女、健壮的少年人和你们的驴供他的差役，你们的羊群他必取十分之一，你们也必做他的仆人。那时候你们必因所选的王哀求耶和华，耶和华却不应允你们。好长哦。我们的世代不可能没有王，因为耶和华不会应许我们。我们能做的事情就是变得更独立，更脱离这些王的系统，而且帮助更多人能脱离王来得到自由。但是如果这个国家有一半是王的打手的话，那我们就真的要好好考虑了，不但要脱离王，还要脱离那些愚蠢的人。特别是当我们的王做了一堆蠢事，还在台上骂自己，却把所有的错误都归在我们的身上的时候。Just a thought. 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 AI News。 南加儿童合唱团现在开始报名了。南加儿童合唱团成立于1998年，曾到纽约、波士顿、华盛顿特区、夏威夷等多处演出，并参与国内外各大音乐节，荣获各大奖项，均取得优异成绩。从即刻起接受报名，课程均由专业指挥教师指导，5月22号前报名都有特别优惠。新一季将在6月11号开课，每个星期六下午有分4到8岁、9到12岁以及13至18岁不同年龄段的课程培训，欢迎打电话626-779-6767报名咨询，或是登录网站填写资料报名。记住，在报名的时候，请告诉他们你是看到 AI News 来报名的，会有一部分款项特别赞助到我们的施工哦。也欢迎各位在5月21号的时候莅临现场，聆听南加儿童合唱团第23周年音乐会，地址在天普市的以马内利宣圣会，5月21号下午4点钟，期待你的到来。